今天这节课我们来练习制作条形统计图。李老师给同学们布置了一个研究海洋生物的课外作业。为了更好地了解每位同学在这次课外作业中的完成情况，李老师对每个同学所花费的时间做出了如下统计。请根据以下数据用条形图表示出学生完成海洋生物课外作业的用时情况。首先，我们来观察这个坐标轴。横轴上分别列出了五个同学的名字，分别是小米、小爱、小丽、小西和小凯。而纵坐标轴是从零开始，以六为间隔，标出了完成作业所用的时间，单位是分钟。而表格里的数据告诉我们，小米用了36分钟，于是我们在小米的这一列标记出36的位置，画出小米所用时间的长条。那么这个长条就代表了小米用了36分钟。表格还说小爱用了54分钟，那么我们用同样的方法在小爱的这一列里找到54的位置，然后画出长条。同样的，小丽用了36分钟，于是小丽这一列的长条就应该是这么高。小西用了30分钟，所以他这一列的长条是这么高。小凯用了12分钟，所以代表小凯所用时间的长条就应该是12这么高的位置。这样，这个条形图就完成了。接下来，我们来做几道习题。星期四，小明去看了一场激动人心的恐龙化石展览。请根据以下数据，用条形图表示每种恐龙分别出现了多少只。表格告诉我们说有42只剑龙，因此我们把剑龙这一列的长条与42对齐。有63只迅猛龙，所以代表迅猛龙数量的长条应该与63对齐。有35只三角龙，所以三角龙的数量应该与35对齐。另外还有49只暴龙，所以图中暴龙的数量也应该是49，这样这个条形图就画好了。我们再来看下一道题。小梅花店会在特殊的节日提供不一样的花束，每种花束里的花数量都不同。请根据以下数据用画图的方式表示出每种花束里面花的数量。这道题虽然不是要画条形图，但它和条形图很类似，只是用花朵图案代表了条形图里的长条。其中每个花朵图案都代表一定的数量。在这道题里，假设我们用像这样的花朵的图案来表示三朵花。表格里说母亲节花束只有21朵花，如果每个图案代表三朵花，那么我们要画几个图案才能表示21朵花呢？我们可以试着数一数，一个花朵图案代表三朵花，那么两个图案就是6朵，三个图案就是9朵、12朵、15朵、18朵、21朵，这些就代表了21朵花。此时我们一共画了7个花朵图案，7乘以3等于21。母亲节花束中有21朵花。除此之外，周年纪念花束中有27朵花，还是一个花朵图案代表3朵花。3朵、6朵、9朵、12朵、15朵、18朵、21朵、24朵、27朵，一共画了9个花朵图案，也就是9乘以3等于27。第三种花束，生日花束有18朵花，
三朵，六朵，九朵，十二朵，十五朵，十八朵。三乘以六等于十八，所以我们一共画了六个花朵图案。最后一种花束，也就是祝福花束，每束有十二朵花，三朵，六朵，九朵，十二朵，一共要画四个花朵图案。到这里，这道题也就完成了。我们再做一道题。春天来了，蜜蜂小白和他的朋友们正忙着给花授粉。下面的表格和图示都表示了他们每天授粉的情况。请问每个花朵图案代表多少朵花？已知小白给27朵花完成了授粉。图示中小白这一列标有三个花朵图案，也就是说三个花朵图案代表27朵花。那么每个花朵图案代表了几朵花呢？我们知道3927，也就是9乘以3等于27。所以每一个花朵图案代表9朵花。我们来验证一下，表格中说小邦给63朵花完成了授粉。如果每个图案代表9朵花，7、9、63，那么图示中就应该有7个花朵图案才对。1、2、3、4、5、6、7，确实是7个，我们算的没错。我们再来看小迪这一列，有1、2、3、4、5、6个花朵图案，6乘以9等于54，54就是小迪给花授粉的数量。最后看小贝，这一列有1、2、3、4、5个花朵图案，5乘以9等于45，正好也等于小贝授粉的花的数量，所以每个花朵图案代表的授粉数量是9朵。